时代杂志一出来之后，马英总统说他口出狂言又涉词狡辩呐、啊。他现在是已经气到冒烟了，对不对？最近还好吗？有帮他降降火吗？因为真的是很无耻啊、哦！嗯，我先讲一下这个中天这个民调很重要的民调，为什么你知道吗？嗯，各位朋友看一下这个五十九啊，是不是六成对不对？对，完全符合今年选举的结果，六成的民意反对，我们不要打仗，民进党的抗中保台路线。对，所以六成的人认为赖清德是在向对方呛虾。对，这个是完全符合主流民意、嗯、所以中天做的是主流民意。那为什么赖清德这样还是要这样做？因为他是变成只有40%的总统，对。可是他又要继续，他就是用选举的战斗路线，嗯，他不断的战斗，嗯，因为他觉得只有40%，所以他除了战斗之外，他没有办法再去拓展，对。战斗就是裂解嘛，对。他利用这个偷天换日去裂解本来的国民党的支持者，嗯，这个是他的行径、哦。那我再回答你马前总统的心情啊、哦，嗯，哎。你刚刚念的马前总统这么一路走来始终如一，这么对两岸的路线这么清楚，也是大家全世界都知道他怎么去定位两岸，他在连在中国大陆的湖南省他都讲了一国两区了，嗯，结果你赖清德还可以说，哎，我这个跟马英九一样啊，跟他一样，谁说你跟他一样，你长得跟他一样吗？啊，你有他帅吗？你英文有他好吗？你冷静一点啊、哦！我真的气死了。你会再背民主？我的意思是说，对马英九来讲，你赖清德讲你的新两国论，哦，我觉得那个当然，你赖清德要这样讲，他都当上总统了、哦，这个是你责任自己承担，这是中华民国的危机了、哦、对，那你怎么可以拿我来背书呢？嗯，啊、那这个东西又很好笑、哦，赖清德前一天拿马英九背书，后一天。暗打马英九是投降主义，嗯，那你搞得我们好乱哦！你到底是要捧马英九还是杀马英九？所以他就是爱马英九。所以我是觉得你刚刚讲的太好了，我是觉得说马前总统已经当了16年的总统，对，现在还要继续往第17年迈进吗？这是他是我们中华民国永远的救援投手。所以这我不打直棒太可惜了。所以我说，当国民党大部分的这些人要跟马英九保持距离的时候，结果。最害马英九的现在变成赖清德总统，对，言必称马英九，今天讲马英九，明天讲马英九，然后好像生怕大家忘了马英九，对呀，连马英九想要好好的这个退休过退休生活都没办法，每天动不动 Q 他，对不对？那我当然觉得赖清德也不是那么好，不是这么的真的好心呐、啊，他不是那么的关心马总统了。简单讲就是我刚刚讲的嘛，因为打马。第一个，他知道国民党不会出来真的声援、嗯嗯。第二个，马英九确实是现在蓝白阵营中的一个代表人物，嗯、因为当去年11月马英九差点促成蓝白合嘛，对，所以被视为蓝白群众六成选票的代表人物就是马英九。嗯、因为今年4月10号，我们到大陆去见了这个大陆领导人习近平的时候，习近平等于是用最高规格来接待马英九、嗯。为什么？因为他知道马英九代表的是台湾的主流民意嘛。就是支持两岸交流，要和平要交流，不要战争的主流民意。所以赖清德知道，他就非常的赌什么，他非常的心里非常的不高兴，说你凭什么4月10号到大陆去，然后习近平出来说中华民族，对，我想跟他喝个珍珠奶茶都喝，我要请他喝珍珠奶茶，他都不愿意，对，为什么他去你那边？就是嫉妒你，所以赖清德当然。心里面就有一些疙瘩了啦，对，所以他绝对不会接受习近平讲的中华民族，嗯，他绝对不会接受习近平讲的大家都可以商量，只要你承认是中国人，没错，他就反其道而行，嗯，他就而且他更厉害的是，他直接把中华民国拿来当成台独的工具，对，直接在黄埔建校的时候把黄埔精神扭曲成台独的精神，嗯，这非常的可怕又非常的危险，但是马英九就是他的工具，对，因为打马英九才能够让话题烧起来。然后也能够让国民党保持这个沉默，这个东西是一石二鸟、啊，让他的偷天换日这样的一个策略继续进行，同时又让国民党晋升，哦，让国民党以为说哦，他现在在打马英九，他讲两岸的事情，我们不要碰，哦，所以就连蒋万安市长被问到，他也只是说啊，不要再弄意识形态，就是连这个。赖清德的策略很简单粗暴了，都已经针对他的先人讲蒋介石蒋中正总统了，兵临城下了，国民党跟这个蒋万安市长也只能够觉得说这个议题跟他们现在关心的无关，
已经不知道 大军兵临城下，所以赖清德的新两国论比李登辉的两国旧两国论还要危险，因为他连国家统一委员会他都没有了，他就是要两国互不隶属，他就是要追求台湾变成中华民国台独化。所以这个马前总统在脸书上最后会为什么会说愿上苍保佑中华民国，因为他已经无能为力了，因为马前总统非常的痛心了，对一个根据中华民国宪法才宣誓就职不到一个小时的人，马上就可以说台湾也是我们国家的名字。然后一个刚刚对刚刚痛批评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的人，马上又根据中华民国宪法宣誓就职之后，又马上把中华民国转化成他的台独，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路径啊！而且最重要的是，连美国现在的美国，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所以对马前总统来讲，现在的情势的危险哦，已经到了相当的危险的程度。而且我不会来讲，马前总统也很灰心呐。我们四月十号到大陆去，习近平先生用我觉得他是用很大的，我在你节目也讲过了，他用很大的善意跟诚意说，哦，我们只要认为自己是中国人、中华民族，我们就来可以来谈。结果赖清德不甩，他不甩，还甩他一个耳光。没错，说他就是意思是说你讲你的中华民族，我不鸟了。那这样的情况之下，两岸越来越紧张。然后五二零之后，马上发生一个环岛的军演。美国都吓到了，利剑。为什么美国吓到？有一个证据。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在新加坡的香格里拉会议，他当面跟大陆的国防部长董军讲什么话，你知道吗？他说，我拜托你哦，下次我打电话给你，你一定要接。这是奥斯汀跟董军讲的话。是。那这句话我翻译就是什么意思？就是一定是前一阵子环台军演的时候，你们要出发之前告诉我一声，大陆这么迅速的发动军演，对，美国一定措手不及。所以他们的航空母舰根本在外面。对对对。奥斯汀一定急着打电话给董军，问他说：“你们到底要怎样？”就董军不接，所以奥斯汀才会公开的拜托，拜托你，我下次打电话你一定要接。所以连美国都吓一大跳，难道赖清德可以高枕无忧吗？那这个情境是谁造成的？还不是你不遵守中华民国宪法，硬推动新两国论造成的。那我们马前总统能够做的都做了啊，我们去大陆帮你铺这个铺一个这个路，让你可以跟大陆气氛重新有好正好呢，对，然后你就一泼冷水什么的又可以来，对，你不但泼冷水，你还甩他一个耳光，那对我们这些希望避战、推动和平、让台湾的老百姓能够有和平繁荣的日子过的人来讲，我们能够不失望吗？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好朋友们，你也有睡眠困扰吗？推荐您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帮助您睡得好，美丽更加分。即日起至6月30日，三入组限量送随行果汁机一入，送完为止。更可搭配快点购618狂欢年终庆，全场消费满千就送百，最高回馈618元，现在买最划算，再加100元就能够超值加购中天文创经典商品。一起来快点购线上欢庆，享受绝佳购物经验吧！